大家好，这里是我爱妈咪在 YouTube 上开设的专业频道，专门解答回复母婴、育儿方面的各类的问题。接下来开始我们的解答内容。有网友询问以下的问题：儿媳妇可能昨天外出时着凉了，今天说头痛咳嗽，如果孕妇感冒吃什么好？我们对该问题的回复如下：怀孕期间感冒咳嗽，可以熬些生姜红糖水和冰糖雪梨喝，喝点中成药，像板蓝根冲剂、